2024成都世园会，您有没有什么通俗易懂的方式让我们更好的了解一下？2024成都世园会，它是世界园艺工作者协会批准的一个世界性的园艺博览会议，能够带动我们成都的一些花卉企业，是的，这个花卉从业者，也能够美化我们的城市建设和丰富我们这些群众的一些业余的生活。春天花乐园是成都最大的花卉市场之一，同时也是2024成都世园会郫都分会场的重要展示区域以及商业综合体。今天我们在2024成都世园会倒计时一周年系列活动上，看看我们今天有什么发现呢？今天在活动现场，我们见到非常多漂亮的花艺以及适合我们园艺的一些产品。那像我旁边的这个植物哈，是我们很多家庭园艺会用到的，像尖叶的、圆叶的、阔叶的，高低错落搭配起来，能够形成一个非常漂亮的小空间去装饰我们的家，也能够让家里面更加具有生机。我旁边的这些呢，是我们的川派盆景，它主要是通过各位大师巧夺天工的这个工艺，让它展示出不同的造型出来。成都有一座公园比较出名，叫百花潭公园，就是以川派盆景而出名的。正好我旁边有一个小公园，我们一起去探究一下它是什么样的风格。然后这是一个由岩石和我们在岩石缝里栽种的一些植物来搭配的，这个漂亮的我们的墨西哥飞蓬颜色非常丰富，搭配上我们白色大冰菊以及后面的蓝山，它们的高低错落有致，而且颜色也非常丰富，可能我们会经常在公园里面会见到这样子的花茎设计和搭配哈。然后它的养护也非常方便，大家可能会慢慢的在家庭里面也可以尝试着做这样子一个搭配组合。这公园每一处都有它独特的设计，然后四季更迭，每个季度的花都是不一样的，非常漂亮，并且它还为我们的小朋友准备了我们的研学以及游玩的设施，还有可以露营，真正能够让大家感受到在花里面探索美好生活的乐趣。我也听说了你从事这个花卉行业已经有9年了，对对对，我也想听一下你对这个花卉的认识和一些感想。2024成都世园会对于我们而言，第一个是我们自身会准备很多很多新的一些品种还有数量，第二个就是很期待全球的这些我们的园艺展商们一起来沟通学习交流，把我们这个园艺圈能够发展更大一些，帮对于我们自身的发展其实也是非常强大的。当然我们每一个参与者和广大的这个群众，他们都会受益到自己的阳台，或者受益到自己的生活。对，其实就是说，这次盛会的话，我们应该说是一个世界性的一个花园会议，也是一个园艺工作者的一个相逢的盛会。对，政府通过搭建这个交易的平台，让我们的客商和这个老百姓都进行了深入的融入，然后在整个乡村振兴的产业上，对我们高质量的发展这个花卉盆景也有一个提升。